现在啊，出急诊有不少阳康的患者来看病，主要症状就是我难受什么头晕啊，什么迷糊啊，什么疲倦啊，爬不起来炕啊，注意力集中不了啊什么的总之就是这些人呢，他什么都干不了虽然听上去不太科学，但是这个症状是确实存在的。学名叫做日常活动受损，指的是就是因为种种原因导致咱们做事的能力受到了影响发病率还不低呢。我统计了一下，大约占20%左右这个我觉得可能是因为新冠病毒诱发下面2个问题导致的。第一个呢，就是咱们慢性疲劳综合症。这个新冠病毒感染它会导致咱们的神经系统和免疫系统调节功能的紊乱就会导致咱们头迷糊疲劳注意力集中不了。每一天一早上一起床，咱们就感觉到累得不行了，甚至爬都爬不起来并且咱们无论睡眠睡得多好，都是没有办法缓解的。第二个呢，就是直立不耐受是由于这个新冠病毒感染还有这个药物的治疗相关因素，导致有很多人康复了之后会出现直立性低血压、直立性心动过速这一系列的问题。也就是说呢，咱一站起来或者是一坐起来就会感到心慌头晕目眩就各种各样的难受就躺着舒服。那么究竟什么时候咱们需要来医院？咱们就需要掌握一个原则，就是咱们症状持续加重或者咱们维持不了咱们正常的生活，这个时候你就必须要来咱们医院了在医院的医生还有康复师的指导下咱们进行一系列的康复治疗，就可以缓解了。总之问题不大，不用焦虑。